哇！看什么看？赏赐可以断了。你这个哎呀！啊，真香！哎呦我的妈！这你别笑。做一个专业的演员吗？哇！啊，真香！哎呀！
干什么呀？老师自己做啊！你别笑。作为专业的演员吗？看什么看啊？小吃自己做啊！啊，真香！哎呀，
哎呦我的妈！有人。哎呦我的妈！这你别笑。做一个专业的演员吧。哎呀，别吃这面条啊，面条都吃1年了都。来，吃我包的水饺。你咋那么好啊？还给你做了两个你喜欢吃的菜呢，快打开看看。还有辣酱。哎，你别不高兴，还有菜呢，我给你准备了，马上来啊！哇！你吃，来大虾来喽！哎，还有呢，还有大鱼来喽，年年有余啊！这个鱼大吗？糖水鱼是吧？嗯。看。来，吃点牛肉。这个虾是剥了皮的，来，你也吃一个。啊，都是我爱吃的。是吧？嗯。那你就多吃点。尝这个鱼，挺热吃。哎，媳妇儿，别动。咱是不是今天除夕夜的？咱给大家送个祝福，好不好？嗯。各位姐姐、叔叔、阿姨、爷爷奶奶，祝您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阖家欢乐，幸福美满，新年快乐！过年好！过年好！过年好！吃年夜饭了啊！那吃两个。我想吃那个。放给你。那瞅瞅。甜甜蜜蜜，真好，好吃啊！先吃菜，一会儿再聊啊，把鱼吃了，好不好？嗯。好，来，那个大点的鱼。过来，来，你也吃，你也吃。看什么看？想吃自己做啊！
真香！哎呀，哦，见娘们儿可不像好人呐。你别笑。做一个专业的演员吧。不要扶我了，想自己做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见娘们儿可不像好人呐。啥也不是。
看你们俩唱戏段。一个字，绝。哎呦我的妈！别笑，蘸辣酱真的太好吃了啊！哦，拌面条吃，拌米饭吃，加的馒头都是老香老下饭了。平时蘸着肉啊，或者是咱当个佐料炒菜用啊，不仅好吃而且下饭。咱这里边都是满满的香精、炸花椒，大锅炒店成的香菇辣酱，吃到嘴里香而不腻，辣而不涩。咱厂家来活动了，19.9到手这么10罐啊，再给咱加2个小盖子。在这个基础上再给咱加10包这个香菇辣酱，有喜欢姐妹下方购物车直接去拍就可以。好戏开场了。
你别笑。这个车自己的吗？饺子自己做啊？你这啥呀？好吃的面，啥好吃来着？这啥？哎呦我的妈！你干啥呀？啥你看我的？见娘们儿可不像好人呐。你别笑。做一个专业的演员吧。